全能永生的天父，求你指引我们依言以行，成行你的旨意，使我们因你爱子的名，在生活中以善功结出丰盛的果实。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都同你同圣神，是唯一的天主，永生永王。上主曾使執布隆和塔非塔里地域受了侮辱，但日后却使沿海之路约旦东岸外邦人的加利纳亚获得了光荣。在黑暗中行走的百姓看见了一道曙光，那寄居于漆黑之地的人已有光辉照射在他们身上。你加强了他们的快乐，增加了他们的喜悦。他们在你面前欢乐，有如人收获时的欢乐，又如分赃时的愉快。因为正如在米不扬那天一样，你折掉了他们所负的重压，与他们肩上的华木，以及压迫他们者的短棍。上主的话。答唱咏答句是：上主是我的光明，我的救援。上主是我的光明，我的救援。我还畏惧何人？上主是我生命稳固的保障，我还害怕何人？上主是我的光明，我的救援。我有一事祈求上主。我要恳切请求此事，使我一生的岁月常居住在上主的殿里，欣赏上主的金儿慈祥，瞻仰上主圣所的彷徨。我深信在此活人地区定会享见上主的幸福。你要鼓起勇气期望上主，你要振作精神期望上主。恭读圣保禄中途致格林多人前书。弟兄姊妹们，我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请求你们众人言谈一致，在你们中不要有分裂，但要同心合意，精诚团结。因为我的弟兄们，我由克罗厄的家人听说你们中发生了纷争。我的意思是说，你们各自声称我是属保禄的，我是属阿婆罗的，我是属黑法的，我是属基督的。基督被分裂了吗？难道保禄为你们被钉死在十字架上吗？或者你们受洗是归于保禄名下吗？原来基督派遣我不是为施洗，而是为宣传福音，且不用巧妙的言辞，免得基督的十字架失去效力。上主的话。Oh.
耶穌聽說約翰被監禁以後，就退避到加利納亞，後來又離開納撒勒，住在海邊的葛法翁，即住在則布隆和納斐塔利境內。這應驗了伊撒亞先知所說的話：則布隆與納斐塔利地，通海大路約旦河東，外方人的加利納亞。那坐在黑暗中的百姓看見了豪光，那坐在死亡陰影之地的人已有光明為他們升起。從那時起，耶穌開始宣講說：你們悔改吧，因為天國臨近了。耶穌沿加利納亞海行走時，看見了兩個兄弟，稱為伯多祿的西門和他的兄弟安德勒，在海裡撒網，他們原是漁夫。耶穌就對他們說：來跟隨我，我要使你們成為漁人的漁夫。他們立刻捨下網，跟隨了耶穌。耶穌從那裡再往前行，看見了另外兩個兄弟，在伯德的兒子雅各伯和他的弟弟約望，在船上同他們的父親在伯德修理他們的門，就召叫了他們。他們也立刻捨下漁船及自己的父親，跟隨了耶穌。耶穌走遍了全加利納亞，在他們的會堂施教，宣講天國的福音，治好民間各種疾病、各種災殃。上主的話。曾經被亞述帝國侵佔，整個地方破壞了，人民生活很困苦的時候，先知就預言了將來一個好日子會來臨，現在你在黑暗當中你會見到曙光等等，然後喜樂的日子就會來了，你會開心到好像收割的時候，收割的時候大家都開心，或者說打勝仗分贓的時候很開心，意思就是說好日子會嚟啦，喜樂嘅日子會嚟。咁幾時呢個日子來臨呢？為基督徒嚟講，基督嘅來臨就係呢個好日子嘅來臨。今日嘅福音正正係故意選呢段聖經，即係話伊撒意亞先知所預言嘅，而家就喺耶穌基督身上應驗啦。耶穌會為人帶嚟呢一份咁樣嘅喜樂。當然啦，為基督徒，我哋梗係會咁樣睇啦。但係我哋諗一諗，先知寫先知書嘅時候，離開耶穌嘅時代大概成幾百年啦。咁我就想問，幾百年內都冇出現，算唔算得係喜訊啊？死咗幾多人咧？你話？咁係唔係呢幾百年裏面以色列人係完全冇喜樂可言呢？咁你睇下聖經反映嘅，啲人發覺唔係嘅喎。聖經反映嘅你會睇到，特別係聖靈
聖靈即使是亡國的時代、充軍的時代，有些聖靈是死得是很開心的。為什麼？沒事啊，喜樂是來自天主。當一個人感受到有天主與你同在的時候，你就有這一份來自天主的喜樂。即使你仍然是亡國，什麼土地都沒有。所以讓我們看到，看當然耶穌是應驗到先知所說的這個曝光的來臨，為別人帶來福音、帶來喜樂。但是即使耶穌未來臨之前，以色列人並不是毫無喜樂可言。所以讓我們都看到喜樂來自哪一度呢？喜樂來自天主。所以只要人生活裏面有天主的臨在，人就可能有喜樂。第二篇讀經來自格林多人前書，保禄就很清楚说基督派遣他传福音，福音就是好消息。为保禄来说，这个好消息虽然为他带来很多灾难，但是福音本身为保禄来说是好消息。因为耶稣基督接触到他，耶稣基督在他身上所产生的力量，特别使到他从法律、从罪恶、從死亡裏面釋放到出來那份喜樂、那份自由，即使面對著困難，保禄仍然是一個喜樂的人。這個很重要的，如果在一個人的信基督的信仰裏面經常都遭遇的就是接二連三的痛苦，沒有任何的安慰、沒有任何的喜樂的話，人不用多久就放棄了。如果從來沒有這份喜樂，所以喜樂是很重要的。今天的書信，保禄提到一些令到保禄很不開心的事，就是教會的紛爭，教會分黨分派，我是屬保禄的，我是屬阿婆羅的，我是屬黑髮的。保禄是最不喜歡看到自己的教會四分五裂，所以分裂是為他帶來很大的苦惱，所以要求這些人要在主內團結，主內團結你才有這一份喜樂。讓我們可以反省到自己的經驗，你有一些不愉快的經驗，很多時都是跟別人不和引起的，能夠是跟朋友不和，跟朋友鬧翻之後很久都不開心，跟家人不和，或者說夫妻不和，更慘，朋友不和你還可以找個第二個不去見下他而已，跟家人不和你都沒得逃避，不喜歡的都要繼續見，是很辛苦的事。不和是很不開心，讓我們看到如果是在家裡面不和呢，是用中國人的一句說話，要很谷氣，谷氣的時候呢，我們說 有一句說話就是氣交粉於胸臆，很難頂的，是因為谷住在這裡，因為跟周圍的人不和而引起，毫無喜樂可言。所以都願意我們看到分裂不會得到天主的祝福，無論這個分裂是屋企的是教會，你想有一份來自天主的喜樂的話，你必須要保持人和人之間或者說教會裡面的這一份團結共融，你才會有這份喜樂。好，福音我們聽到耶穌今天出來宣講天國的福音，要求人悔改信從福音，相信福音的時候，福音會為你帶來一份喜樂。這兩對兄弟接受了這個邀請的時候，就很開心地去跟隨。聖經雖然沒有說他很開心地，沒有提到這個喜樂，但是從聖經裡面所說，他們能夠這麼爽快擺下自己的家人，
擺低自己所擁有嘅嘢，嗰啲漁船佢所擁有嘅，或者放低自己嘅工作，立刻去跟隨嘅時候，嗰份瀟灑咧係一種開心嘅表現。如果唔係呢份開心，你捨棄得好唔同啊！耶穌曾經邀請雜海呢個税吏長啦，要求話：我要今晚要住喺你屋企。咁啊，雜海就好開心。聖經話：雖然佢捨棄咗好多嚇，將一半嘅家產俾窮人，呃過邊個四倍賠償，但係咧拎出嚟嘅時候係好開心。嗱，呢一份喜樂好難得。聖經亦都提到耶穌都邀請人，有時人哋拒絕佢。最明顯嘅富少年嚇，佢冇聽耶穌基督嘅話，捨棄一切跟隨佢嘅時候，聖經點樣講佢啊？低下頭啊，好唔開心咁走嘅，係好唔開心。所以好清晰嘅，有啲人捨棄得好開心，但係有啲人硬係唔捨得嘅時候咧，唔開心，唔明白啊。所以都讓我哋睇到福音應該俾到我哋一份咁樣嘅喜樂，都讓我哋反省一下嚇。喜樂能夠係俾到人一種持續嘅力量。你想啲嘢要堅持咧，一定要有一份喜樂。喺修道生活裏邊，神師要想知道啊呢、這個會士有冇聖召，其中佢梗會問一樣，就問開唔開心啊咁樣。如果呢個會士直腸直肚咁答啊，唔開心，咁佢就會問：係唔係時時都唔開心？時時都唔開心就唔該你走啦。即係為咩咁辛苦喺度啫？冇一份喜樂，所以喜樂係我哋會認為修道生活一個好明顯嘅記號，一定係要喜樂，最能夠吸引人嘅修會嘅生活咧，就因為喜樂。德蘭修女能夠咁吸引人，人哋問佢有啲咩秘訣，佢只係答喜樂兩個字。所以喜樂係一種記號。啊，我將呢樣嘢放喺信仰上邊。信仰係喜信嚟嘅，信仰唔係責任嚟嘅。如果信仰只係俾到你責任，而冇喜樂俾你咧，你就會孭得好辛苦。能夠有責任感都唔錯噶啦，如果連責任感都冇，又冇喜樂，咪走咯。好多人放棄信仰，就認為信仰裏邊俾唔到一份喜樂。當你有喜樂嘅時候，你唔會離開。或者話你反省一下嚇。你今朝起身的時候是不喜樂的，你想起陣間我要去望彌撒，你的感受會是怎樣？如果你說、今天又要望彌撒這樣的聲氣，即是相當勉強，不過都有一種責任感，你都今天都坐在這裡，但是為你毫無喜樂可言，拉緊警報而已。但如果你一起身，你就話：哎呀，今日難得係星期日，平時翻工冇咁樣嘅機會，今日又嚇好開心地咁嚟嚇，感謝天主，你感受到福音俾你嘅喜樂，所以喜樂係一個好明顯嘅記號嚇。我哋嘅信仰應該俾到我哋呢份喜樂。嗱，耶穌宣講嘅時候，他宣講天國的喜訊，但是他不是齋講的，耶穌是有行動去跟住。耶穌跟住做了什麼呢？具體的事例就是他治好民間各種疾病、各種災殃，即是說讓你看到福音能夠帶來一些實質的效果，不是單止齋講。
所以喜樂是要有些真實性，信仰給了些什麼我呢？如果有喜樂的話，信仰給了我的喜樂是些什麼我呢？不妨由自己去反省一下。或者說有時候會聽過有些人的分享，信仰給了我改變了我自己的性格，一個很好的，我以前不是這樣的，這個我聽過很多人的分享，信仰改變了我某一些的陋習。我們聽過福音戒賭、福音戒毒、福音，總之福音是給了一些東西實質的，所以啲喜樂不是純粹一些感受時有時無，而是實質的東西。喜樂使到我們的信仰能夠繼續持久。有時我們說在外國的聖堂很少年輕人，我想很多人都聽過這些這樣的評語，極有可能年輕人在那裡感受不到喜樂，而聖堂未能夠提供一個使到他們覺得喜樂温馨的環境，这个是我们的责任。有时神父啊，或者负责圣堂的人，都应该在圣堂里面给参与者一种温馨的感觉，那种气氛。当然啦，气氛是外在帮助你的啫，最紧要的就是真正的喜乐是来自耶稣基督。有时那个环境不理想，耶稣都可以给到你一份喜乐，因为真正喜乐的来源是耶稣基督。不过我们能够为人们提供一个好的环境，我觉得都是重要的。我时时都欢迎那些年轻人来，欢迎小朋友来这里。我说一样，我保证在这里，我可以保证你神父不会难你的。啲小朋友通道走我都唔得，如果你喐下佢走一走，你就喝住佢啊！隻眼好唔友善嘅眼光，細路仔睇得多都驚咗，驚咗唔中意嚟。父母帶佢佢唔中意。我哋盡量做到一個，呢個係一個家，一個友善嘅環境。你哋呢度係朝拜、感謝、讚美天主嘅喺呢一度。天主不介意你走来走去，天主很紧要你来在这里朝拜他、感谢他、赞美他。所以都让我们感受一下信仰能够给到这份喜乐我们。那我们特别愿意为你们祈祷，特别是年轻人祈祷，希望你能够从参与感恩祭里面感受到一份来自福音的喜乐。当然喜乐是一份恩赐，但是都需要人慷慨地回应，好像今天的福音有两对兄弟一样，当你慷慨地回应的时候，你会有一份你想不到的喜乐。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